据媒体报道，美国艾美奖捧得剧情类视帝的马修·瑞斯坦，美国谍梦剧中的妻子，戏外的女友凯莉·拉塞尔，他跟我说，如果你上台向我求婚，我马上张你嘴，引得不少网友纷纷评论道，求生欲也太强了吧，哈哈哈哈哈！被喂了一嘴狗粮，狗粮都撒到颁奖礼现场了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